这个季节到我们海边吃什么海鲜最爽？皮皮虾，一个字，肥。今天带你们到的是文甲码头，你看一下那中间那里面那个两个池子里面全部都是皮皮虾，在十二月下旬到二月中旬的时候，皮皮虾是最肥的。在这个渔船上，这边收购的价格是一斤30块，还要拿到那个皮皮虾场那里去分类，把质量好的跟一般的还有差的全部分类出来。前段时间大年三十那一天哈，虾场那里分类好的规格比较大的那种一斤是90块，然后当时市场上那种规格的一斤差不多是要接近200块，今天价格还是比较低的。这个时候我们选皮皮虾要选哪一种的，就是要选那种雌皮皮虾，它身上有还没有发育好的虾卵，就是虾黄了啦。这个是皮皮虾身上最美味的那个部分。车子就开回来了，里面这些阿姨就是在分类，然后外面这些呢就是过来买的顾客。你知道阿姨这个分类一个小时多少钱？20块钱。其实这里的人好都相对比较富裕，但是这些老人还是会过来上班。刚刚问了一个，他们说就是小孩子赚他们的大钱，我们赚自己的小钱，心里踏实。就我们莆田的女的真的都是非常勤恳。从背面你可以看到有一条隐隐的虾膏，然后我们转过身来，你看一下这个地方有一个王字，那它一定就是一只高满肉肥的皮皮虾女王，一定要盘它。我们到另外一家店这边再买，看一下我470买了哪些东西。他们这些对虾我也拿了哈，我的皮皮虾，这里面全是皮皮虾，这一袋12斤，然后这一袋5斤，这一袋里面是白公鱼，还有这个蟹，然后还有一只很大的。这些就是我今天的收获，然后现在我要带回去去煮，迫不及待的要吃了它，比我们想象中的较便宜，因为是我同学的妈妈带我过去的，唐老大的一个收购价给我们24块，前几天自己买100多，还没这个个头大。还有这一袋就不拆下来，这些就够，吃不完我们吃这些就好了，这一袋装2袋送给左右的邻居，因为平时他们都有送菜。这个你拿他们送给他们一起吃，左右的。我拿水啊。巨无霸，这是公的，这只是公的，只有肉。如果是母的那么大，那不是嘴都要爽歪了。在那里，如果你要按这个上岸价的话，你就不能去挑，你就必须全拿，它就是只加了那个工费，过几天它就涨价了，因为那个船老大说就是按这个价格他们出去是亏的，就船不愿意出去了，应该要涨10块钱。现在熟了，可以起锅。看一下，就这样啊、哦。哇，这只给你吃，那最大只的给你。好的，给你。我给我婆婆，婆婆又给我儿子。怎么样？今天终于实现了皮皮虾自由。看一下，最好吃的就是这个是皮皮虾里面最美味的部分。太好吃了。